老伴儿，你给我盛碗米饭，我压压酸水。我来了。哎，老舅。哎，洋洋。哎呀，这屋里啥味儿啊？姐夫，你脱鞋了、哦？听我姐说了，洋洋带对象回来的。你看你，整一桌子菜也不叫我，我没空手。加鸡的酸菜给你带来两颗。咋的？馋成这样吗？明天再吃呗。那个，老舅，这是我男朋友张猛。老舅你好。你好，小张。耶，喝上了。喝啥呀？小张他爸自己酿的乌梅酒。乌梅酒，这酒我没喝过呀。姐夫，小张，我陪你俩整点。来的不巧啊，刚收杯了。对对对，姐夫，你看你咋这么抠呢？那我刚进屋就收杯了。孩子带来酒，我尝尝不行吗？再说了，收杯它不等于封杯呀、啊，倒上就完了。哎，老舅，你就别让我爸喝了，我爸刚才都喝一杯半了，他喝不了了。对，姑娘，你能不能不坑爹了？一杯半就不行了。完了，姐夫，你年轻时候那风采呢？身体不如以前了。满上，你看看，姐，一起来一杯。弟弟。姐就不来了啊、哦，但是你听姐一句劝，你先抿一口。说啥呢姐？我跟我姐不喝酒，那还用常量啊？姐夫，你喝一杯半了啊？我年年，我用碗喝。这孩子咋不听劝呢？别了，我让你们看看年轻人喝酒的风采。这咋扯那么远呢？这一碗酒我还能吐大呗。你喝你的，不用管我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我们家人喝酒的风采。真是一家人啊！我都知道你要说啥，酸是不是、啊？嗯。我不说了吗？这是乌梅酒，那就这味儿。哎，你刚才那能耐呢？你不说你年轻人的风采吗？就这风采啊！姐夫。这酒这味儿我真有点来不了啊，没有回甘就有反酸呐、啊。你看你，我弟弟不能喝，你就别刚他呗，他不行啊。他不行。哎姐，你要这么说我行了，我不能看我姐的酒。这酒不就是有点酸吗？就是醋，我也给他干了。哎呀。说话呀，咋的了？能耐呢？还喝不？还喝我陪你啊！老爸，你就别说我老舅了。你看自己喝一杯半，你都喝那样了，你还喝呀？对，姑娘，你要是非得这么说话，那我今天必须把你老舅陪好。你陪啥？你陪呀、啊？我弟弟他酒量不行，你瞅给他喝的都直眼了都。是，哎姐，你要这么说啊、哦。你看我今天怎么给我姐夫陪好的？给我满上。拉倒，你陪我，我拿碗喝你，你信不？我拿大茶缸子喝了，我拿盆子，我脑袋亲进去喝。哎，屈辱，你们别喝了。小张，你不用拦啊，今天你肯定拦不住咱俩。今天谁拦都不好使，不好使，喝喝。这不是酒，对，这确实不是酒。嗯，这是我们之间的情谊。情谊，喝。这真不是酒，这是醋。醋。对不起。叔叔阿姨，我早上出门太着急拿错了，这俩坛子一样，我给老陈醋给端来了。你看我就说嘛，哪有酒味儿啊，我一上口就知道是醋啊。你可别这么吹了，知道你还喝呀。你说你这事儿整的，合着我们一家人一中午啥也没吃啊，喝了半坛子醋啊。对不起叔叔阿姨还有老舅呢。那孩子你咋不早说呢？你咋不早说呢？这不我叔说的吗？拿醋就得踢出去，要是酒和醋分不清就是脑子有问题。我也不敢说了呀。我那我说的也没错啊。你还好意思说人家呢？你头回上我家的，进门管我爸叫大哥，带的啥你忘了？我那酱油不也用上了吗？你可别说话了，要我说老头子这事就赖你。还赖我呢？我不也喝一杯半的吗？一杯半多咋的？我喝一碗呢，
我咋的跟我比呢？比你我能差呀？哎，喝酒不说，喝醋没输过。哎呦我姐，我喝啥我也不服你啊！那咱来呗，来了，坛中醋好不好？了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哎，你算我一口。行了，喝了那么多醋，不烧心呐。都想吃饺子吧？走吧，咱还是包饺子去吧。妈，包啥馅的呀？这不你老舅刚拿的吗？酸菜馅儿。